我家老妈太热情，我的感受没在管。我妈妈是一个很热情的女人，很喜欢跟陌生人讲话。她给那个服务生我小时候选裸体的照片。因为你们才刚结婚，你们也没有蜜月旅行，妈妈送你去杜拜玩，这机票是不是单程的？周一到周五每晚8点，请锁定26频道未来综合台，女王大人 ，See you。